大家好，这里是三分熟知识，一个致力用3分钟带你熟悉一个议题的全新频道。如果你同意本频道的理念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今天我们出餐的知识点是：饭团是如何成为日本人的国民美食的？日式饭团的历史相当悠久，其起源据说可追溯至西元前1世纪左右的遗迹。人们在遗迹中发现了被认为是贡品的米团。平安时代也有贵族在宴会上宴请随从享用将蒸糯米捏制成型，名为豚食的食物。到了镰仓时代，饭团已广被食用。由于可随身携带，用手拿住吃，具有极高的可携度，便作为武士的战场食物而广为流传。而用海苔包裹米饭来食用的习惯，则是到了江户中期，开始在东京湾养殖海苔之后才出现。加上海苔的风味后，饭团变得更加美味，米粒也不会粘到手指上，非常方便食用。现今的饭团形式至此底定。在现今，随着经济发展，享用白米饭已经不再是贵族的特权。日本最普遍的饭团配料是酸梅，或是用酱油炖煮的小菜。你可以在饭团里放入任何喜欢的配菜，因此饭团有非常多种口味。有些人会把配菜放在饭团的最上面，在第一口就能同时吃到配料和米饭。在学校，饭团是孩子的午餐，有些餐厅的菜单里也有饭团，而也因为配料都是腌制品和较清爽不油腻的菜色，所以放冷了一样美味也不容易馊掉。饭团是用米饭做成的，可以作为配菜也能当主食，不需要餐具就能直接用手拿起来，是很方便的食物，继而成为日本国民随处可见的庶民美食之一。东京最古老的饭团店浅草素六的当家三浦洋介先生说道：“我认为饭团中有着绝不会出错的美味，能让享用的人觉得安心，且可在日常生活中频繁食用。而我们在米饭的炊煮方式与盐分增减方面，也会依当天状况而有所变化，可以一边享受这种细微变化，一边安心地品尝美味。我想这就是饭团的美味所在。”至于米饭，三浦先生表示他会在每年新米上市的季节进行试吃评比，选出当年最好吃、感觉容易捏制的品种。滋味和香气是否扎实浓醇，就是米饭美味的关键。我们店里不使用混种米，因为还是单一品种的米粒和风味较为一致，更能实际感受到米饭的美味。正因使用米饭、海苔、配料等简单材料，所以更要采用严选食材，以配合配料达到最佳平衡的饭量来捏制，这便是酝酿出饭团美味的坚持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差不多结束了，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表达你的看法。视频制作不易，如果你同意本频道的理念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